可是现在此处的情形，韩道友也看见了。封印大阵的阵眼已经遭到破坏，大漩涡中灵气正在一点点地往外溢出，总有一天会真的无法镇压住下面的魔气，到时候魔气一出，最起码一小半天南都会深受影响，再也无法适合我们修仙者修炼。而韩兄的落云宗紧挨着无边海，肯定深受其害。韩立听到这里，心中已经无语。三位道友既然现在喊韩某过来，应该有解除此劫之法吧，否则三位都没有办法，韩某就更是束手无策。魔气爆发，固然他们落云宗肯定要倒大霉，但魔宗和正道盟肯定是好不到哪儿去，只有九国盟离得太远，表面上看来是可以置身事外，但真的小半天南灵气大失，九国盟哪能真的可以高枕无忧？丧失修炼之地的各宗各派肯定会重新挑起大战来争夺修炼资源，故而韩立此时反而镇定了下来。我们三人一发现此大患，就立刻搜集资料，想要解除此劫。结果还真让我们找到了有关这封印大阵的资料。说起来还真是不可思议，这事情竟然还要和大晋修仙界扯上关系。大晋？道友可知道这些典籍是从何处找到的吗？上人的意思是，难道是？看来韩道友猜到了，有关这上古封印法阵的资料，竟是在本门一本不知搁置多少年的隐秘典籍中找到的。顺便还查清楚了我们太真门一些渊源的来历问题。本门在上古时期竟是大晋修仙界现在三大道门之一，真极门的一个分支。而且当初之所以搬到这天南而来，竟然就是为了看守这上古封印法阵的。贵门出身大晋？不错，但那是不知多少年前的事情了，因为年代太久远了，我们太真门早就断了此方的传承。除了几种特别的古老功法外，现在本门大部分法诀和传承早已和极真门没有任何关系了。要不是这次事情，我无意中找到这藏在宗内密地的上古典籍，此事大概永远不会被别人知道吧。志阳道友，典籍中对封印阵法提到了些什么？是否从里面找到了解除此劫的方法？上面虽然对封印的事情说得郑重之极，并说是我们一脉的永久职责，但对相关信息却相当的模糊，并没有特别详细的东西。好在总算是提供了封印法阵的大概构成。我三人结合了一些阵法大师，经过数年的研究，总算是找到了一条将法阵修复的方法。不过此方法除了要集中大量高阶修士，还需要一人深入魔气深处，将一个阵盘埋在我们指定的海底深处才可。这也是我们找韩道友来此的原因，也只有韩道友的辟邪神雷护身，才能真正克制魔气入体，可以深入探查个究竟。韩立听到这里，眉头皱了一下，看几位道友的样子，应该研究出此方法有一段时间了。而韩某最近才返回落云宗，在此之前，不知几位道友打算用何种方法将这阵盘送入魔气深处。魏无涯和智阳上人一听此言，愣了一下，不禁互望了一眼。看来什么事情都瞒不过韩道友，我们以前的确是准备了另一种方法的。原本是打算请出我们几大势力中数件退魔之宝，集中一名修炼辟邪类功法的修士身上，让其进入魔气中试上一试。但那下面的魔气实在太厉害了，这种方法只不过有4-5成的把握而已，失败的可能性很大。但道友的辟邪神雷就不同了，辟邪神雷的威力可是专门克制魔气的，换道友做此事几乎是轻而易举的事情。原来是这样，这倒是一种不错的方法。按理说事关整个天南，在下自然应该一口答应此事，但是在答应之前，韩某能否先去看看那个无边魔气如何厉害？在下不想做没有把握的事情。这个自然是应当的，现在合欢老魔正在大漩涡跟前监视魔气的变化，不知道道友现在就去看看，毕竟早一日将魔气重新封印，我等才能早一日安心的。智阳上人想都不想地同意了下来，魏无涯也点了点头，没有反对。
看着二人这种表现，韩立心中略微一松，看来此事没有圈套，多半没有什么问题。于是三人当即离开了至阳上人洞府，直奔韩立感应中的巨大灵源而去。一出灵龟岛，三人立即化为了3道长虹，向西边飞遁而去。约莫100里过后，终于看到了一个白蒙蒙的光团在远处海面上闪闪发光，大片5色霞光在高空凝聚旋转，犹如一个倒挂的巨大漏斗，而一端若有若无地连接着下面的光团，形成奇特之极的意境。韩立看到此幕后，脸上一丝亚色闪过，在他神识感应下，无论白色光团还是5色霞光，都蕴含着惊人的精纯灵气，就是顶级的灵脉之地也略有不如。这就是大漩涡？不错，就是这里。合欢老魔正在那边的礁石上打坐，我们过去先和他们会合再说。顺着至阳上人所指方向神识一扫，果然在那边发现了一名黑袍大汉，正在离光团10余里处的一块礁石上盘膝打坐，正是合欢老魔。韩立神识扫过，合欢老魔紧闭的双目蓦然睁了开来，一对凛冽的目光对着韩立看了一眼，突然站起身来，接着身形一晃，老魔出现在了高空。这时韩立等人的遁光也激射而来。合欢，韩道友已经来了，看来我们不久就可将法阵重新修复了。至阳上人在合欢老魔附近停下遁光，含笑招呼，韩立和魏无涯也先后现形而出。哦，韩道友愿意出手相助，自然是好事，有辟邪神雷这等神功，自然是马到成功。合欢老魔并没有露出笑容，只是淡淡的看了韩立一眼，竟然有一些冷漠。韩立见此情形，先是有些意外，但略思量了一下，就明白了怎么回事。辟邪神雷专克制魔功，对修炼上古魔功的一些魔修自然威胁极大。这位身为魔道第一修士，当然不可能给他什么好脸色。而至阳上人上次和他见面时客气异常，大概也有些想拉拢他来对抗魔道的意思。韩立暗自摇了摇头，虽然有些郁闷，但也是没有放在心上。以他现在的修为，就算合欢老魔对他起了杀机，自保也是绰绰有余，无需过于畏惧。更何况他也相信，此老魔也绝不会做出这种不智的事情。魏无涯已将韩立要看看魔气之事说了一遍，合欢老魔闻言眉头皱了皱，但还是点头同意。于是在3人的带领下，韩立尾随飞行。近了一些后，所谓大漩涡就清晰异常地落入了韩立的眼中。在不远处的海面上，一个直径300-400丈的大洞出现在那里，说是漩涡，但中心处却一点海水都没有，反而从里面不时涌出了一缕缕精纯的白色灵气，接着灵气漂浮飞天，在阳光一照之下，化为大片霞光，遮蔽了半边天空，显得艳丽异常。韩立深吸了一口有些潮湿的海气，感受着附近灵气的精纯，心中有些骇然。这大漩涡出现至今，可是已经有了好长时间了。要是每天都释放出如此多的灵气，那流失的灵气数量实在惊人之极。因为在边上看不清楚漩涡深处的情形，韩立也不说话，想了想，身上青光闪了一闪，人就蓦然出现在了中心高空处，打算向下凝望而去。但才在空中一现形，韩立就感觉到一股巨大的吸力，让身形为之一沉，随后巨力将他撕扯着硬拽而下。韩立一惊，但护体灵光狂闪，马上就形成了一层青蒙蒙的护罩，护住了全身。凭借着高深的修为，人只是下坠丈许，就立刻若无其事不动。这时韩立才放心向下望去，瞳孔中蓝光微微闪动。这一幕让外边注视韩立的至阳上人等人脸色不禁一变。至阳兄，我记得上次贵门有元婴中期的马长老，也未用任何法宝飞到了此处上空，但好像一连下坠了10余丈，才勉强稳住身形吧。不错，是有这回事。漩涡中心处吸引力非同小可，就是我们不提防之下，
也要晃一晃的。这就没错了。以前我就觉得韩道友功法有些奇特，明显比同阶修为深了许多。现在进入元婴中期后，法力是越发精纯，远非普通修士可比。真不知道他主修的是何种法诀，竟有如此奇效。这就不清楚了。虽然有些顶尖功法确实可以让修士法力大增，但是要不是极难修炼有成，要不就是有某种重大的缺陷，有些得不偿失。这位韩道友不知道是否修炼了其中的一种。一旁的合欢老魔一言不发，但脸色阴沉了下来。这时空中的韩立身形一晃，青光闪动，人就回到了三大修士身旁。这漩涡中果然灵气惊人，在海面就有如此大的吸力，不知再深入下边又有何种危险。因为有万丈灵气相隔，神识是无法探入下面的，想要观察魔气也只有深入到底部才能看得到。虽然下面压力并非像我们故意传出的这般根本无法抵挡，但是道友下去的时候还是多寄出几件宝物的好。而且在漩涡之中还存有众多灵气小漩涡，一旦被卷入其中也有危险的。这样吧，贫道就陪韩道友一起走上一趟吧。上人肯陪韩某一起去，自然更好，就有劳志阳兄了。韩立闻言大喜，原先心中的一定顾虑也彻底不见。当即韩立和志阳上人化为两道惊鸿，遁入漩涡之中，不见了踪影。顿时海面上只剩下魏无涯和合欢老魔二人。这二人默默地看着漩涡中心处，一时没有什么言语。魏兄，你对这落云宗的韩道友如何相看？啊？如何相看？道友这话是什么意思？哼，魏兄何必明知故问？我就不信道友没有几分忌惮，如此年轻就已经进阶元婴中期，并且身怀几种神通，也威力不小。等进阶了元婴后期，天南哪还有我等的立足之处？我的看法可和合欢兄有些不同啊。魏无涯扫了合欢老魔一眼，似笑非笑。有什么不同？魏兄不妨说说看，难道这小子进入元婴后期后，魏兄仍有自信将其压制？压制？为什么要压制？老夫是三大修士中年纪最大的一位，顶多再有100余年时间也就作化。他就算真仙转世，100年内也不可能再次进阶吧。若是如此的话，就算他以后修为通天，能够横扫整个天南，这又和老夫有何干系呢？